都说大树底下好乘凉，今天我也来享受一回，真的是找了个好钓位呀！对着这边垂钓啊，你看看，今天刮着风，鱼情肯定也会很好。爆钓开始，湖面是很大，就是有点偏浅，被迫了用一个长一点的钓竿6.3米，因为担心这个头顶上挂树啊，也只能往这边靠一靠了。好吧，就这样了，一整袋的速闪9米。啪啦啪啦，全打下去，饵料开好，醒好，再去调漂，一份全能星，一份全能香，加半份香香甜甜的3体。今天一定要干到大鲤鱼。计划是开一个粗饵，水不能给的太多，等它吸干，应该就刚好了。0.8的子线，5号的强风袖。今天用的竿子是真火鱼，它的柔韧性比较好，就用这个线组啊，5斤以内的鲤鱼，今天把它干上来。大湖里面无风都是3尺浪，漂呢我调的高一点，6目。饵料呢搓的不大不小，因为这个湖里面有很多翘嘴，得大小兼顾。其实今天的钩啊，5号袖也是偏小的，是吧？钓的话呢，我觉得3目4目吧。哎，来了！这是鲤鱼在甩头，终于来了！不要大意哦，我今天是在挑战极限，用小线来攻大鲤鱼。完了，绝线切了，绝对不止5斤，小看他们了。第一条鱼就跑了，但是往往呢，刚刚进我的可能是大鲤鱼哦，我就不信邪，还是这副死线，我就不相信拿它不上，我生气了啊！今天你们欺负我是吧？我会让你们付出代价的。不知道大小，稳住再说。那什么家伙？不是鲤鱼，冲得这么厉害，看到它的身影了，好像是黑的。哦，是小鲤鱼。这个小鲤鱼让我如临大敌呀！主要是第一条鱼跑了之后呢，有点心虚了。我怕碰到大家伙啊！这个湖呢，1、2万亩，它以前本来是洞庭湖的一部分。后面因为城市化建设啊，修了一条路，把它和这个洞庭湖隔开了。但是尽管是这样啊，几十年来了，它也没有干过，也不可能干。这个里面的鲤鱼大的呢都有20、30斤，还有更大的青鱼，可能上百斤都有。好，这都是小崽子啊，太大的鱼你们今天不要来哟，我这个线搞你们不上哦。我的目标是5斤以内啊，当然这个还小，上来了2个都偏小。怎么办呢？搓大一点，只有大一点的饵料呢，大鲤鱼它才感兴趣，太小了都不够它塞牙缝。来了，哎呀，完了，都是出水了，都是这么小的鲤鱼就拔河啊！这种大湖里面的鲤鱼这么猛啊！哦，不小嘞，哦，拿着这个线呼呼的叫，不小嘞，嘿嘿，不是很大。我今天那0.8的直线，这样搞下去，那5斤的鱼我觉得拿不上。我的个乖乖，一扬竿就冲啊！你看，今天要跟他们硬杠啊！第一条鲤鱼就让我颜面尽失，欺负我。嘿，出来！他拼命的想往底下扎。其实钓这种浅水的地方，最难的就是第一个回合，水太浅，很容易拔河冲出去。但是到后期呢，因为它水浅，这个就是我的优势了，它扎不下去了。回来！嘿，
好。这条鱼，小易，这有多大啊？这条鱼啊，啊，绝对它有5斤多。没有吧？有。今天有没有带秤？我想称一下这个鲤鱼，看看怎么这么大力度呢？哦，4斤多了。有4斤6两了嘞，那也不小了啊。这家伙，那还好，还不算很丑啊。0.8的子线还能把它搞起来。又小的。怎么这么多小的呢？可能是有一些小动作不该抓早了。今天钓鱼的时候发现啊，刚开始到底的时候是3目4目，但是慢慢就变成了1目半目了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湖面大了之后啊，它就容易起风浪，风浪越大，然后它就必定走水，走水它就把这个漂木慢慢的压下去了。怎么办呢？我一般的这种应变有3种啊，换大漂，然后第二就是跑前，或者说今天简单的应对一下，直接再推上去啊，推得越高，漂木越不容易压下去，这样有便于我来择口。尤其今天鱼口好啊，一定是放小口，抓大口，钓了好多小鲤鱼了，要钓大的。来了吧，这个大一点吧，哎，稳住，不会是特别小的。哦吼，上树了，这个树只要一跑鱼还是上树了，避不了。不知道是脱钩了呢，还是断线了。总而言之啊，这个0.8的线今天还是有点不稳当。来了，大的，哎呀，哎呀，连跑2个，这一次彻底是子线断了。哎呀，生气了！这个0.8的子线可能极限呢，也就是5斤啊。这种鱼啊，明显可能不止5斤，很有可能呢还是里面的大青鱼。换大线啊，不装了，2.0跟它硬扛。这家伙忽视了一个问题，现在子线是2.0，但是我的主线才1.5，这个就是一个倒拉牛的线组，管它呢，拼了！也许这一下要断主线了。我看你还跑，你看看，它只要跑不出去，就被顶出来了。有的鱼其实并不是很大，它只是冲得很快，顶住它，不让它下去，顶住，哎，顶，只要你扎下去，我就把你顶出来，太下不去了吧？大不是很大，真的猛哎！还想跑啊？一条都不想跑了。见你啊，我们说见你，跳龙门的就是它，飞得好高。来了，哎，这是个什么鱼？好像是草鱼吧？我看看，草鱼啊，草鱼一定要小心。这个鱼啊，它冷不丁突然会发冲的。我知道它们的性格，你现在看着它一动不动，它是在迷惑我们啊。等它冲啊，我要摆好这个姿势，扎好马步。这条草鱼比我想象的要乖啊，就是猛烈的甩了一次尾，然后一直被我控制在这个小小的范围之内。到目前为止，它还没有跟我激烈的对抗啊。这个倒也奇怪啊，我是10分小心的来对付你，你就这个态度啊？你居然就躺平了啊？不会吧？
很轻松呢，就把它给溜翻了。这个家伙，他看我呢是摆足了架势，然后他居然躺平了，很乖，一点都没冲。偷袭！想偷袭跑掉啊？那是不可能的。嘿，还让你跑掉啊？嘿嘿嘿嘿嘿嘿嘿，这条草鱼比我想象的要轻松多了。其实草鱼到了夏天这个季节啊，应该来说呢是特别生猛的啊，有时候窜出去很远。这条草鱼应该是太肥了，你看它这个肚子好肥，肥了它就冲不动。它为什么这么肥呢？因为这个湖虽然很大，但是其实草鱼啊非常的少，相对来说它的食物就多，吃的这么肥，跑不动了吧？刘老师啊，我就住在这个后面啊，5年时间没有看到人上过草鱼。我自己经常在这里钓，也看到很多人在这边钓，从来没有看到人上过草鱼，这是第一次见。你想表达什么？你直接的说，就是我厉害就行了呗。对，运气好，对。又来一个，好，出不去了。小家伙，到脚边上的时候其实是很危险的，杆子垂直的上顶啊，很容易把这种高碳杆子的第2节给折断。要注意啊，杆子不过头就行了。嘿，回来。嘿，好嘞。哎呀，这条鲤鱼是不是这样的？个体不是最大的，但是这个尾鳍好红啊，好鲜艳啊！嘿，刚上一个大一点的，又是个小鲤鱼崽子，好吧，就拿你收竿了。确实啊，今天是没有机会能够再来那种大鲤鱼、大草鱼的，已经早就立夏了。这个地方呢，只有这么浅，确实来说，能够今天钓了这么多鲤鱼也不容易了。刚开始来的时候呢，还担心钓不到鱼，大水面嘛，鱼来得慢，但是好歹后面连竿了。看看今天我钓了多少鱼啊！哦呦，听着响声，那抬起来可能有点费力哎。哎呀，不少嘞！就这么展示一下啊，看看大大小小啊，还有一条我们老许据说在这边5年都没有见到过的草鱼都被我钓上来了，运气好，好嘞，把它们又放下去了，哎，走了。